辛瓦尔死后，真主党一套组合拳打响复仇之战，随时面临以色列的疯狂报复。紧要关头，中国行动了，具体采取了什么措施？各位网友，大家好，我是刘仁奇。数日前，以色列宣布了一个重大战果，他们在加沙地带忙活了1年，终于打死了一个人。一开始，以色列军队以为就是个普通的巴勒斯坦武装分子，结果一查 DNA， 好家伙，竟然是哈马斯的领导人辛瓦尔。以色列国防军那叫一个兴奋，还公布了一段视频，受伤的辛瓦尔对着以军无人机扔棍子。以色列总理内塔尼亚胡更是乐坏了，他说辛瓦尔的死让这场冲突迎来大转折，可能会成为中东战争结束的开端。但问题是，事情真有这么简单吗？显然没有。以色列放出视频，以为领袖之死会打击巴勒斯坦的士气，但他们根本不明白，是人民选择了抵抗，才会产生抵抗的领袖。辛瓦尔就是巴勒斯坦人民抵抗精神的象征，他的绝不屈服，他的战斗至死，不仅激励了哈马斯成员，还让整个中东地区的人都被激发了反抗意志。我这样说是有事实依据做支撑点的。辛瓦尔牺牲后，黎巴嫩真主党宣布与以色列的军事对抗进入新升级阶段，就是最好的明证。而且很快，真主党就打出了一套组合拳，接连给以色列送去了2份大礼。先是发射了3架无人机攻击内塔尼亚胡在以色列凯撒利亚地区的住所，尽管以色列防空系统启动实施拦截，但是拦截还是失败了。真主党的1架无人机突防成功，击中了内塔尼亚胡的住所。对于以色列而言，幸运的是内塔尼亚胡当时不在住所内，没有造成人员伤亡。不过这架无人机击中了内塔尼亚胡住所的建筑，还是给以色列带来了一定的损失。紧接着又火力全开，直接往以色列发射了200枚炮弹，这架势比过年的鞭炮还热闹。而且真主党还打下了以色列的无人机。由此可见，中东的紧张局势并没有因为辛瓦尔的损落而就此停止。而且按照以色列的性子，针对以色列真主党所做的一切，估计恨不得直接手撕了他们。所以接下来对真主党进行疯狂报复是必然的。然而谁能想到，就在这时，一架来自中国飞机大晚上的竟然落在了黎巴嫩的贝鲁特国际机场。这是怎么一回事呢？要知道，在离伊战争一触即发的紧要关头，中国的这一举动难免会让有心之人乱想的。不过随着飞机上的东西卸下来后，才发现原来是中国援助的紧急人道主义医疗物资。这批物资共3600箱，包含手术仪、生命之氧的面罩以及紧急救治所需的一次性气管插管等医疗必需品。这些都是应黎巴嫩政府的请求送达的。近段时间以来，黎巴嫩战事激烈，有无数的人员受伤。黎巴嫩落后的医疗设备和医疗条件不足，承担了巨大的负担。所以向中国求援，我国一贯秉承和平发展，对需要援助的国家都乐于伸出援手。所以中国的这次救援物资的输送，并不是选边站队，而是完全出于人道主义。如此温暖人心的举动，有心之人也无可指责。世界上2大强国，美国和中国，美国一直是世界发动战争大发战争财，中国却出于人道主义，为正在被战争破坏的家园，正在饱受寒冷和饥饿的难民送去大量的救援物资，这才叫大国担当。这个世界上也只有中国才配得上成为大国风范。你有什么评论，请在下面留言。我是刘仁奇，我们下期见。